自己比较意外的收获是睡眠效率有提高了。之前其实有时候睡7、8小时起来还是会有点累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东西跟打呼是有关的。声音整个有减小非常多，大概只剩下呼吸声，声音的部分就解决了。枕边人目前是没这困扰。困扰比较少是我本人啦，大概是我太太那边困扰比较多啦。其实以前就会打呼了，但是随着年纪增长，打呼的声量有点越来越大，所以到后来才觉得说是不是要早点解决处理这样子。因为像早期音量没那么大的时候，他还可以入睡，因为他不是那么容易干扰入睡的人。可是后期那个音量，他的反应是说有点大到是真的是会被吵醒的那一种，有时候大到早上起床发现，他怎么睡在客厅的，就是已经大声到他真的没办法在我旁边睡了。他说他推我好几次，我也都没反应，所以那个问题就变得比较严重一点。之前也会跟有一些打呼比较严重的朋友讨教啦，有一些朋友听说他们有动刀经验，就是开刀的方式，可是因为我对侵入式治疗说实在没那么有兴趣，那所以那时候有一些止鼾贴片，就单纯把嘴巴盖着，强迫用鼻子呼吸嘛。可是好像完全没什么效果。那后来就是上网继续搜寻到陈品这边，那时候也是想说这也不知道是什么方法，他那边有写说就是可以来评估嘛，反正顺便来洗个牙，就来听听看他们的方法是什么。信心也不见得啦，因为其实都没试过嘛，但是至少前面医生会先解释它的原理啦。然后那个医师有提到他本身自己也是打鼾困扰者，那他自己有用这个方法解决这个问题，所以就觉得那也许可以试试看。他也讲了蛮多蛮细节的原理，因为他好像也是睡眠方面协会的成员，那所以就想说那这个听起来是有专业性的。自己比较意外的收获是睡眠效率有提高了。之前其实有时候睡7、8小时起来还是会有点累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东西跟打呼是有关的。声音整个有减小非常多，大概只剩下呼吸声，这个是太太这边跟我反馈，声音的部分就解决了。枕边人目前是没这困扰。那自己本身的话就是睡眠效率提高了，那大概平均睡6个小时多或7个小时多，精神状况就很好，白天也比较少昏昏沉沉的感觉。